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傻爹。今天呢是礼拜天，一大早呢就重醒了，8点半呢就起床，外面呢还下着暴雨。但是呢，因为自己比较穷嘛，赚不到钱，所以呢今天早上呢就起来呢出去跑外卖了，从8点多呢跑到呢1点半，搞了150块钱，美滋滋啊！给你们看一下。现在呢大厅里面呢都还有好多单呢，看到没有？3公里6块钱，完全呢都不担心没有单跑。你要出去的话，他都会给你派的，看到没有？现在天气冷嘛，主要是嘛。我给你们看一下我今天的战绩，跑了24单，154块钱。这里呢，看一下这个订单那个页面，最晚一单呢是1点半收工的。因为呢，我那个车没电了。第一单呢是9点22分送达，就是呢9点多的时候呢，9点钟的时候呢出去的嘛，美滋滋啊，美滋滋啊！跑了50多公里了，我那个车呢也没电了，回来呢充一下电，顺便呢自己呢做个饭吃，非常的奥利给啊！9点呢跑到1点半，就搞了150个小时。30块钱1个小时啊！要不是我那个车没电的话，我还要继续搞。现在呢，先回来呢充一下电，晚一点呢5点多呢再出去干到8点钟。今天呢争取呢收益200，奥利给！